冰箱门大敞着，里头空空荡荡，连一盒鸡蛋都没留下。我站在厨房门口，手里还拎着刚从超市买回来的酱油，整个人像被抽空了一样。昨天整整8万块钱的年货，顶级和牛、进口车厘子、野生大黄鱼、钱豹、花椒，一整只伊比利亚火腿全没了。婆婆周桂兰把我的冰箱搬空了。我放下酱油，走回客厅，看着窗外阴沉沉的天。今天是大年30，客厅里还挂着上个月我精心挑选的红色装饰。那时候我还傻乎乎地想着，今年终于能在新家过一个像样的年。我和孙浩结婚8年，前7年都是在婆家过的，每年都是我一个人从早忙到晚，做一桌饭菜，伺候10几口人，他们在桌上推杯换盏，我在厨房里连口热汤都喝不上。今年不一样了，3个月前我们搬进这套3居室，首付我出了一大半，这是我做品牌策划这些年攒下的全部积蓄。孙浩只拿了20万出来，剩下的全是我出的。婆婆当时还酸溜溜地说了一句：“哟，明威有本事，买房都不用靠男人。”我没吭声，我只是想有一个属于自己的家。手机震了一下，是小姑子孙俪发的朋友圈。我点开，一张张照片划过去，我家那台双开门冰箱里的东西整整齐齐码在她家厨房的台面上，配文写着：“今年年货太多，冰箱都装不下了，谢谢妈妈疼我红心。”下面还有她老公的留言：“岳母大人太客气了。”我盯着那张照片看了很久。那盒车厘子是我从进口超市一颗一颗挑的，我爸妈都没舍得给他们寄一盒。那条大黄鱼是我托朋友从宁波带回来的，原本打算今晚红烧。我关掉手机，走进卧室，打开衣柜。孙浩的西装整整齐齐挂在那里，领带按照颜色深浅排列好，衬衫每一件都熨烫过。我对他的生活照顾得无微不至，可他呢？他昨天明明在家，他看着他妈把东西搬走，一个屁都没放。我拿起手机给他发了条讯息：“你妈搬走我们家年货的事，你知道吧？”过了15分钟，他回了一个字：“嗯。”又过了一会儿，他又补了一句：“妈说丽丽那边今年经济紧张，孩子又要上学，她想让丽丽过个好年。反正我们2个人也吃不了那么多，过完年再买呗。”我没回，我坐在床边，开始给自己做心理建设。这8年来，这种事发生过多少次了？第一次去婆家过年，婆婆让我把1个月工资拿出来买年货，我给了。第2次，她说小姑子家装修缺钱，让我借5万，我借了，到现在没悬。第3次，她说老家亲戚来城里看病，要住我们家，一住就是3个月，我每天下了班还要做饭伺候。每一次我都说服自己，算了，一家人计较什么？每一次孙浩都站在他妈那边。我妈不容易，把我姐弟俩拉扯大。你就不能大度一点吗？你怎么这么斤斤计较？这些话我听了多少遍，我自己都数不清了。可是这一次不一样，这是我们新家的第1个年。这些年货是我用自己的钱买的，是我对这个家全部的美好想象。他连一块腊肉都没给我留下。我把手机放在床头柜上，站起来，走到厨房，打开冰箱。空荡荡的架子，只剩下几层霜。冷气扑面而来，我打了个寒战。我忽然笑了，不是苦笑，是一种很冷静的想清楚了一件事之后的笑。我给自己倒了杯水，坐在空荡荡的餐桌前。窗外开始有人放鞭炮了，噼里啪啦的声音远远传来，邻居家飘出炖肉的香味。我一个人坐在这间我花了大半积蓄买来的房子里，守着一台空冰箱。孙浩这时候在干嘛？他在他妈家。
他说过去帮忙贴春联，顺便看看还有什么要准备的。我看他八成是去他姐家吃饭了。我又拿起手机给我妈打了个电话：妈，新年快乐。微微啊，年夜饭吃了吗？你爸刚还在说你呢，说今年你们在新家过年，热闹不热闹？我顿了一下，莫提冰箱的事。热闹？那就好，那就好。微微啊，妈跟你说，女人结婚了，婆家也是家，你好好跟孙浩过日子，别老吵架。我知道了，妈。挂了电话，我开始收拾东西。不是收拾行李，是把这个家里所有我买的东西，沙发套、窗帘、餐桌上的花瓶、厨房里的锅具、卫生间的浴巾，全部拍了照片，记下价格。我有个习惯，买东西的发票都留着，放在一个文件夹里。我翻出来，一样一样对。沙发23000，窗帘6000，冰箱12000，洗衣机8000，餐桌椅15000，床3万，衣柜2万，这些都是我的钱。房子首付我出了120万，孙浩出了20万。贷款我们一起悬，但每个月他还的钱里有一半是他妈在帮他出。这件事他莫告诉我，是我无意中听到的。也就是说，这套房子孙浩的实际投入不到10万。我不傻，我只是以前不愿意算这笔账，算清楚了，反而轻松了。下午4点，孙浩回来了。他进门的时候满面春风，手里拎着一个保鲜盒。明威，妈让我给你带的，她做的红烧肉，你晚上热一下就能吃。我接过保鲜盒，打开看了一眼，几块肥腻的五花肉，酱油放多了，黑乎乎的。你们在你姐家吃了？对啊，妈把东西都搬过去了，丽丽做了满满一桌，可丰盛了。对了，妈还说那条鱼特别新鲜，让我跟你说一声。她把外套脱了，随手扔在沙发上。明威，你怎么了？脸色不太好。我把保鲜盒放在桌上，看着他。孙浩，你妈搬走我们家东西的时候，你为什么不拦着？他愣了一下，然后露出那种我熟悉的表情，不耐烦。又来了？不就一点吃的吗？我姐家条件不好，你又不是不知道。姐夫工资低，孩子又要补课，我妈心疼他，帮一把怎么了？那是一点吃的吗？8万块钱。孙浩的脸色变了。你怎么什么都算钱？你跟我结婚这么多年，还分这么清楚？我跟你结婚8年，你妈从我这里拿了多少钱？你算过吗？你第1年过年3万，第2年借5万，莫悬。第3年你弟结婚，你妈让我出3万礼金，我出了。第4年你妈说要买养老保险，我给了2万。第5年，行了。孙浩打断我，你翻这些旧账有意思吗？我妈把你当亲女儿看，你就这么计较？我笑了。她把我当亲女儿？亲女儿会在大年30把女儿家的东西搬空，让她连口年夜饭都吃不上。孙浩张了张嘴，莫说出话来。他把我当什么？一个提款机，一个能干活的免费保姆，一个能给你们家撑面子的儿媳妇。赵明威，我说错了吗？我站起来看着他，你告诉我，这8年他什么时候真正把我当成一家人过？孙浩的脸色铁青，但他说不出话来，因为他知道我说的是事实。每一次过年，我一个人做10几个人的饭，他在客厅嗑瓜子看电视。每一次亲戚来，都是我收拾客房、买菜做饭、端茶倒水。每一次家里有事，出钱出力的都是我。他对我说过一句谢谢吗？没有。他只会在我做得不够好的时候说，明威啊，你这菜咸了。明威啊，你这地没拖干净。明威啊，你这媳妇怎么当的？我受够了。孙浩，我问你一句话，
你觉得你妈这么做对吗？他沉默了很久。他也是为了丽丽。丽丽这一年确实不好过。我问的不是他为什么这么做，我问的是，你觉得他这么做对不对？他避开我的眼神。你别逼我了。我点点头。我没有逼他，我只是终于看清了，在他心里，他妈永远是对的，他姐永远是需要照顾的，而我永远是那个应该包容一切、付出一切的人。我不说话了。我走进厨房，把那个保鲜盒里的红烧肉倒进垃圾桶，然后开始洗锅、烧水。孙浩跟在后面，看着我倒掉红烧肉，脸色很难看。你干什么？做饭。你不是生气了吗？还做什么饭？我没理他。我把水烧开，下了2包泡面，打了2个鸡蛋进去。5分钟后，我把2碗面端上桌。吃吧，年夜饭。孙浩看着桌上的泡面，再看看我，嘴唇动了动。明威，你吃不吃随你。我坐下，开始吃面。面很烫，烫得我眼泪都快出来了。但我莫哭，我只是低头吃，一口一口把整碗面吃完了。孙浩站了一会儿，最后还是坐下来，把那碗面也吃了。吃完之后，他把碗推到一边，看着我。明威，这件事我回头跟妈说，让她以后别这样了。我没说话。你也别生气了，大过年的。我抬起头看着他。孙浩，你知道我最生气的是什么吗？不是你妈搬走东西，是你从头到尾都没站在我这边。他沉默了。你明明在家，你看着他把东西搬走，你连一句妈，这是我家的东西都莫说。我不想跟他吵架，所以你宁可让我难过。我没有。你有。我打断他，这8年每一次都是。你永远选择让他开心，让我委屈。你觉得我是你老婆，就应该懂事、体谅、包容。可是凭什么？孙浩被我说得哑口无言。我站起来，收拾碗筷。今晚你自己睡吧，我睡客房。明威，我没回头。大年初一早上，我被敲门声吵醒。打开门，婆婆周桂兰站在门口，手里拎着一个塑胶袋，里面装着几根油条。明威啊，我给你们送早饭来了。昨天的事，浩浩跟我说了，你这孩子怎么还生气了呢？他挤进来，把油条放在桌上，看见厨房里干干净净的灶台，愣了一下。你们昨晚莫做饭？做了。我说，泡面。婆婆的脸色变了。泡面？大年30吃泡面？你这媳妇怎么当的？家里没东西，你不会去买吗？妈，东西都被您搬走了，我拿什么做？婆婆噎了一下，然后理直气壮地说，我不是让浩浩给你带红烧肉了吗？1碗红烧肉，2个人吃。你这孩子怎么这么不懂事？丽丽那边条件差，我帮衬一下怎么了？你是大嫂，不应该大度一点吗？我看着她，忽然觉得很平静。妈，您说的对，我是大嫂，应该大度。婆婆的脸色缓和了一些。这就对了吗？一家人。所以今年过年，我就不去您那儿了，我在自己家过。什么意思？我的意思是，以后过年，我跟孙浩各过各的。他想去您那儿，他去。我在自己家。婆婆的脸一下子拉下来了。赵明威，你这是什么话？你这是想拆散这个家？我只是不想再做那个被您搬空冰箱还笑嘻嘻的儿媳妇了。你……孙浩从卧室出来了，看见他妈脸色铁青，赶紧过来打圆场。妈，您别生气，明威就是心情不好，过2天就好了。心情不好？他心情不好就可以这么跟长辈说话？孙浩，你看看你娶的什么媳妇？我笑了。妈，您说的对，孙浩确实该好好看看他娶了个什么媳妇。
一个出了8万块年货被搬空，花120万买房，养了你们全家8年的人。婆婆被我说的脸色一阵红一阵白。妈，您回去吧。今天初一，我不想吵架。她瞪了我一眼，转身摔门走了。孙浩站在原地，看看我，又看看门，一脸为难。明威，你何必呢？大年初一的，把妈气成那样。我气她。她搬空我家冰箱的时候，想过我大年30怎么过吗？孙浩不说话了。我回到客房，关上门。大年初2，小姑子孙俪来了。她带着老公和孩子，拎着一箱牛奶和一盒饼干，笑容满面地进门。嫂子，新年好呀！妈说你跟哥吵架了，我来看看你。我给她倒了杯水。没吵架，就是想清楚了一些事。孙俪坐下，四处打量了一下我们家。嫂子，你家可真漂亮。这沙发不便宜吧？2万3。她吐了吐舌头。真舍得。对了，嫂子，昨天妈给我们搬的那些年货，真是不好意思啊。我也跟她说了，让她别这样，她就是不听。我看着她，没说话。她继续说，嫂子，你也别怪妈，她也是心疼我。你知道的，我家那口子工资低，孩子又要上学，日子确实紧巴巴的。你这一年赚的不少，也不差这点东西，对吧？我笑了一下。丽丽，你说的对，我不差这点东西。孙俪眼睛一亮。但是你差。她的笑容僵住了。丽丽，我跟你说句实话，这些年我帮你们家的够多了。你结婚的时候我随了2万礼金，你生孩子我包了1万红包，你老公做生意失败，我借了3万到现在莫悬，你儿子每年过年的红包都是我给的，5000一个，给了6年。孙俪的脸色变了。嫂子，你听我说完。我看着她，这些钱我从来没打算要回来，但是我今天把话说清楚，从今以后没有了。你这是什么意思？我的意思是，以后你们家的事跟我没关系。你妈要搬东西，搬你的，别搬我的。你缺钱，找你哥要，别找我。你日子过得不好，那是你的事，不是我的责任。孙俪站起来，脸长得通红。赵明威，你太过分了，我又没求你，你莫求我。那3万块钱是从天上掉下来的。他被我说的一句话都说不出来，拎起包就走了。那箱牛奶和饼干还留在桌上。大年初3，婆婆带着孙浩的大伯、大妈、小叔、婶婶，浩浩荡荡一群人来了。我一开门，婆婆就红着眼眶说，明威，我今天带大家来评评理。你大过年的把我女儿赶出去，这是什么道理？我靠在门框上，看着这群人。妈，我莫赶她，我只是告诉她，以后我不会再给她钱了。你看看你这态度。大伯指着我说，长辈来了，连门都不让进。我侧身让开，进来吧。一群人挤进客厅，七嘴八舌地开始数落我。明威啊，你怎么能这么对你婆婆呢？是啊，桂兰这些年对你多好啊！你嫁到孙家就是孙家的人，怎么能这么不懂事？我坐在沙发上，听他们说完，然后站起来。大伯，您说婆婆对我好，那您告诉我，她对我好在哪里？大伯愣了一下，她帮你带孩子。我没孩子。那她帮我做饭，她帮我打扫卫生，她帮我分担过任何一件事吗？屋子里安静了。这8年，每年过年我一个人做10几个人的饭，每次家里来亲戚，我一个人伺候。你们谁帮过我一把？没人说话。大伯，您去年来城里看病，在我们家住了1个月，是谁每天做饭伺候您的？大伯的脸色变了。是你。对，是我。您住了30天，走的时候连一句谢谢都莫说。
还跟我婆婆说我做的饭太清淡。大伯不吭声了。我转向小叔，小叔，您儿子结婚的时候跟我借了5万块钱，说3个月悬。现在2年过去了，钱呢？小叔低下头，我不是来要钱的，我就是想让你们知道，这些年我为这个家付出了多少。你们谁记得？屋子里一片死寂。婆婆站出来，指着我说：“赵明威，你翻这些旧账是什么意思？你是在跟我们孙家算账？”对，我说，我就是在算账。所有人都愣住了。妈，您搬走我家8万块年货的时候，有没有想过那是我的钱买的？你有没有想过大年30我跟您儿子吃的是泡面？婆婆的嘴唇哆嗦了一下。我让浩浩带红烧肉了，1碗红烧肉。我看着他，您把一整台冰箱搬空了，留下1碗红烧肉，您觉得这就够了？妈，我不怪您，真的。我的声音很平静，我只怪我自己，怪我这8年太软弱，太懂事，太怕撕破脸，让您觉得我可以随便拿捏。婆婆的眼眶红了，不知道是气的还是什么。明威，但是从今天开始不会了。我走到门口，把门开启。今天是大年初3，我不想把场面搞得太难看，请你们都回去吧。大伯站起来，张了张嘴想说什么，但最终还是没说出来，带着一家人走了。小叔走的时候看了我一眼，眼神复杂。最后只剩下婆婆一个人站在客厅里，她看着我，忽然流泪了。明威，你这是要跟我们孙家断了吗？我没说话。浩浩怎么办？你跟浩浩？那是我跟孙浩的事。他抹了一把眼泪，转身走了。门关上的那一刻，我靠在门上，闭上眼睛，心跳很快，但我很平静。我知道，从这一刻开始，一切都不同了。晚上，孙浩回来了，他看起来喝了一点酒，眼睛红红的。明威，我妈打电话给我了。她哭了。我知道。孙浩看着我，嘴唇动了动。你今天是认真的？我看着他。孙浩，我们离婚吧。他整个人僵住了。你说什么？我说，我们离婚。因为一点年货你就要离婚？他的声音提高了。赵明威，你是不是疯了？不是因为年货。我看着他，是因为这8年。他的脸色变得很难看。孙浩，这8年，我一直在等你站在我这边。每一次，我都告诉自己，下一次他会帮我说话的，下一次他会站在我这边的。可是没有，一次都没有。你妈搬空我们家冰箱的时候，你在场，你看着她搬，你一句话都没说。你怕她生气，怕她不高兴，可是你从来不怕我难过。孙浩的眼眶红了。明威，我爱过你。我说，我真的爱过你，所以我忍了8年。但是现在我不爱了。他站在原地，眼泪掉下来了。你是不是已经决定了？决定了，没有挽回的余地。没有。他沉默了很长时间，然后点了点头。好。他转身走进卧室，关上门。我听见里面传来压抑的哭声，但我没有进去。我只是坐在客厅里，看着窗外。初2的月亮还很细，挂在天上，像一把弯刀。大年初5，我找了律师。大年初7，我把离婚协议书放在孙浩面前。房子归我，这没什么争议，首付大部分是我出的，银行流水清清楚楚，存款对半分，他这几年的工资大部分交给了婆婆，我们名下没多少共同财产。孙浩看都没看就签了字。你不看看？看了又能怎么样？他苦笑着说，你说的对，这8年是我对不起你。我没说话。明威，
我妈那边，她让我跟你说对不起。我点点头，没接话。对不起这3个字，我等了8年，现在听到了，却一点感觉都没有了。离婚手续办得很快，半个月后我就恢复了单身。搬家那天，孙浩来收拾他的东西，他带走了衣服、书、电脑，还有那盆他养了2年的绿萝。临走的时候，他站在门口，回头看了我一眼。明蔚，你以后会过得很好吧？我笑了，会的。他点了点头，转身走了。门关上之后，我站在客厅中央，环顾四周，沙发、窗帘、餐桌、冰箱，全都是我买的。这套房子也是我买的，从头到尾，这就是我一个人的家。我只是花了8年时间，才终于看清楚这件事。我拿起手机，给我妈打了个电话。妈，我离婚了。电话那头沉默了很久。微微，你没事吧？我没事。我笑着说，妈，我很好。真的？那就好，那就好。妈，今年过年我回家过。我妈在电话那头哭了，我也哭了，但这次是开心的眼泪。